今天是麻辣拌配饭配炒饭，看着就有味道，有荤有素。这上面还有麻酱，还有面条，碱水面，香喷喷，看着就好吃。超级有味，还是腾出来吃方便。这种外甥好脆，茼蒿，油豆腐，鹌鹑蛋，好像是小肠，萝卜丸子，虾丸子。虎皮蛋，面筋煮的也好吃。有点像凉菜。好辣，辣味十足，肉丸子。